to sell you. Down the tin coastline. After all this time passed us by. It's getting cold out. San Francisco好漂亮哎！这么漂亮，不要哭，不要哭，要啦要啦，不要哭，先给你，先给你。一二三，加快！我们先看一遍了。在一起两年哦，虽然你不是我的初恋哦，但是哦，但是哦，你只是我这辈子哦最重要、最爱的人了。这辈子可以遇到你的阿公阿嬷，还有大姑姑小姑，我很开心。我很开心，我很幸运可以遇到他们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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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个，加油！他们都对我很好，我很开心，阿伟也觉得很幸运可以遇到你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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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有一阵子我们很疯狂在做戒指的测试。我们一开始测出是会有两个小孩，我很开心，我们会有结果。哦，转过来一点啊！谢谢。对，我很开心，我们会有结果，我们会有小孩，会一直到最后。到后面我们又有第三个的时候，哦，我其实很开心，也同时有点担心说，万一以后女儿长得跟你一样漂亮的话。我会蛮担心的，啊，我有时候很木头，我不太懂浪漫，有点会破坏气氛，哦，啊，但是我很开心，我可以成为你的开心果，哦，在你工作，我遇到很讨厌的人，哦，或者是很。让你很负面的人哦，我只工作骑车的时候遇到很讨厌的车子哦，回来你跟我倾诉的时候，我跟你在旁边搞笑啊，在那边磨镜筋哦，你都会笑出来，你就会忘记那些不快乐。我开心，我可以让你成为那个人。然后我觉得很幸福的一件事情就是。每当我每天打开回去，我们打开我们那个家门，我都可以闻到我们家的味道，然后跟你一起吃晚餐，然后一起看着电视，哦，我们看着电视，那个电视男女主角如果很恩爱啊，或是刚好就是很浪漫的时候，我们就也会亲亲抱抱一下，啊，如果看到他们演得很虐心的时候，我们也会抱抱，然后互相。互相大打，说没事没事，
我喜欢每天跟你一起吃饭，一起看电视。小川加油！加油！最后，我觉得这一辈子最浪漫的事情就是，在年轻的时候你选择了我，到老的时候还是依然有你有我，像阿公一样推着阿妈，我觉得这是最浪漫的事情。加油！嫁给他！嫁给他！嫁给他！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嫁给他，我愿意。跳舞哎！哦，好尴尬。大家倒起来啦！大家站着干嘛？Will you stay?